好啊，欢迎大家来到鲁军教你玩彩课程。今天这节课呢，我们继续讲解一下快3的二同号技巧。那么二同号呢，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玩法。那么基本上呢，很多小伙伴呢都玩的是二同号。那么判断二同号最难的地方在于什么时候开二同号？二同号呢，如果全包的话，大约是12元，但是呢，中奖金额却23奖金非常高，那适用于全包所以我们只需要研判二同号什么时候开出来呢，就已经非常不错了。好，那么当号码全大或者全小的时候呢，容易开二同号。好，首先我们判断一下什么是大快3呢总共有6个号1、2、3为小二分法，4、5、6为大1、2、3为小，那么4、5、6呢为大4、5、6为大。当号码全大或者全小的时候呢，3期之内容易开二同号。比如当前开奖结果4664是大号，6呢也是大号，466全大。那么3期之内呢开一个二同号566两个号相同。好，这第一种。第二种呢，我们看一下556号码是什么？号码也是全大，对不对？5是大号，6是大号556全是大号，结果3期之内第一期没有开第二期呢455是不是全大？好，那么当号码全大的时候呢容易开这个二同号5665是大号，6也是大号结果开一个什么？开一个335335呢是二同号，两个3相同这是二同号的研判。那另外呢，相对的当开奖结果为小的时候，全小的时候，比如说1是全小，对不对？2也是全小，3也是全小，1、2、3全小。那么结果下期呢开了一个166。同理，2、3全小，那么结果呢开了一个226号码呢二同号。那么同时开奖结果为1、2、3，下一期呢开了一个114是二同号。也就是当号码全大全小的时候呢，容易开二同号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非常重要的特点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再见。